好，咱顶头讲到历程吼，咱个复习一下。总共我有一个衫加一个衫，成做伙就是两个衫，吼，这是历程。咱今仔日要看一个倒饼的动作吼，就是我敢会当甲这组物件拆转去较小的部分，吼，会使。这个动作叫做开筋吼，开就是开啦吼，甲拆开的意思。啊，这个筋，手筋的筋，这是对于原地英语的 root 来吼，开筋甲拆做较细部分。好，啊，咱来看，两个衫会当拆做像讲咧吼，一个衫像一个衫，这无啥物大问题。啊，咱来想一件代志，总讲我今仔日倒手边敢若一个衫，我是毋是有法度像头拄安尼甲拆做两个搁较小的部分？啊，合起来、乘起来就是一个衫，吼，这是会使。啊，咱要理解这件代志进前，先来看这个例。这个两个，伊事实上就是一个加一个，这种是加起来的。一个衫加一个衫就是两个衫，咱会当安尼理解。安尼想看觅，我要安怎倒做一个衫？我是毋是会当拆做讲1/2加1/2，就是1。哦，这是成立的，所以这就是有一点仔先讲，这就是3/2，参3/2，相做伙就合做一个衫。啊，咱嘛会当进一步去甲拆开讲，像安尼吼，咱加做一寡咧。我无一定爱拆平大，我这个一个衫我会当拆做，这个是1/3，这个拆做2/3，安尼嘛是会使。安尼嘛是会使，只要顶悬即个部分吼，即个几处合起来，倒平正平平和倒平正平是共款济，安尼就表示你即个平和是成立的吼。啊，你讲敢就是一定敢会当拆做两个？我咧开筋的时阵，敢会当拆做一个会使？吼，你自由。凊彩你拆吼，看你欢喜要拆几个拆几个，看你会真正实际问题的应用啦吼，甲你的需要，我嘛会当甲拆做3个啊。吼，啊，拆做3个，伊会生做啥物形？我有一个衫，我会当逐个平分吼，分做拢3/3的次数安尼。啊，这共款你看，这加起来，同款是1啦，敢是安尼？啊，这咱有另外一件代志，咱甲大家讲者，你会当注意着吼，顶面下骹即两个你对一个，我后壁即两个3/3参3/3合起来，是毋是就是即个2/3？吼，安尼嘛是会使，这拢是通的，这拢是通的。好，啊，咱头拄我讲遐物件吼，咱搁加介绍一个伊一寡用的符号啦吼，叫做根号，开筋的迄个符号。这个根号就是拍一个勾安尼，吼，拍一个勾安尼。啊，咱直接写实际例互大家看吼。像讲头拄我讲的3/2乘3/2，会当倒做一个衫。啊，咱伫写的时阵会当安怎讲诶？即个2/2吼，本身就是即个根号吼，就是即个根号。我会当写做3/2次，因为我要写一个根号，3的根号，安尼伊就是一个3。你若看人安尼写，就是即个意思。你若看到即个符号开筋的即个符号，伊就是2/1。啊，毋过咱头拄有讲到一个例啊，3/3参3/2，嘛会当合做一个3。安尼要咱用根号来表达吼。啊，这个时阵，你若干那写这个3，人就毋知，两个叫是你干那，你的开筋是1/2次，吼，1/2次。毋过我即摆是1/3次，安尼要哪处理？哦，这个数字吼，哦，这个式，这个3，咱来甲写伫外口遮，安尼人就知讲，吼，我安尼就是开筋就是开3次就对啦，开3次，啊，就是伫这个分母的所在。我若是这个1。这个其实就毋免写，咱顶头讲过吼。这个一个衫，咱会当简称卖写，伊就是安尼对照。啊，同款的意思，我后壁这个3/3次要安怎写？我同款是开这个3次开伫遮。啊，这个原地顶悬这个字，伊就是写伫遮。我有两个衫成了，我有两个衫烧成了，还佫开筋开3次伫遮，安尼。安尼写了无问题啊，安尼就是即个历程吼，甲开筋倒做伙，咱会当做足济无共款的迄个数字的表达吼。啊，佮进一步，佮有一件代志，咱会当继续算。顶届咱有讲到3，像讲3/2次，我若加一个负，即个符号伫遮，伊就是伊个逆数，伊就是写，伊就是分啦吼。我就是分3/2次，安尼9/1。啊，咱共参头拄仔迄个物件吼，全部揽做伙写，咱就会当
我先来记一个吼，我若3伊的次数是负 a 2/3，来一开始伊是一个负的，所以咱会当甲写做伊的逆数2/3，顶管是一个1。你进一步会当搁伫下骹写，这是开根开3次吼，这个开根开3次，这个字数伫遮，这就是伊的这个符号，表示伊是伫下分母的下开始伊的逆数，安尼写伫下骹，吼，咱用无共的色甲大家瞟一下看较明啦吼。我这个开3次的是这个吼，我只有一个3的密绳，两个3伫遮，搁有搁用什么色？哇，色用了好，用黑色。这个有这个就表示我是伊的逆数。我爱甲一块物件放伫下骹是伊的逆数安尼。后摆咱若看到即种几处的物件，伊毋管是有正的还是负的，吼，还是伊毋是整数，伊是分数，伊有顶悬分子甲分母这物件，咱拢总会当甲写做即种无共的形式，吼，你要去交换，拢无问题，拢无问题。好，今仔日就甲大家补充到这吼，即个物件嘛是一寡数学知识啦吼。后摆咱碰到物理上吼，还是化学，还是一寡工程的物件，用到即款的表达方式的时，你就免紧张吼。有一寡你会当去分析，你会当去知影伊上基础，伊的原理是安，伊就是咱人家己发明的假使，咱想要去运算吼，咱爱斗数字，咱爱甲一寡顶开讲的迄个变数吼 ，x、y、z 等等这物件表达，你要分析的迄个问题的一寡物理上的意义。咱会当用数学的方式去甲写出来，吼，去甲记录落来，还是去做进一步的分析，安尼。以上遮提供互大家做一个参考吼。咱豆豆会开始讲一寡物理、数学的物件。